快看呀，宝宝树结果了。你干嘛去？你放下母爱神剑。你干什么？我先选，使劲拉满。选哪个呢？恶魔宝宝。不选不选。另外一个是天使宝宝，果断选天使。没中，没机会了，该我选了。虔诚的请求宝宝选择我做妈妈。不，休想选。我拽我的剑，中了俩，趁机抢走。我推，来吧，都是我的啦。不要，伊尼德，给我一个宝宝吧。休想，一个都不给你。伊尼德，别走，你还我孩子，孩子是我的。早知道做妈妈这么痛，就不选了。天使恶魔双胞胎实在罕见，给你。我瞅瞅，妈妈，丑死了，我不要你，天使才是我的孩子，一出生就被亲妈嫌弃。我爱我高贵的天使，至于恶魔宝宝，我可不爱他。八年以后，肚子好饿，吃午餐喽。哇哦，又这么丰盛，好多肉呀，我迫不及待想看看我的饭菜了。什么？恶魔蜘蛛，又是剩饭。妈妈根本就不爱你，我才是妈妈的公主。太美味了，你是没有妈妈爱的丑小鸭。妈妈讨厌我。终于放学啦。妈妈来接你了。妈妈，妈妈来了，妈妈特地来接你的，快上车回家喽。妈妈，我还没上车呀，又丢下我。新裙子很合身。终于到家了，又累又渴，妈妈对我真好啊。哦，妈妈，我好饿。好说，小雅。我先喘口气。听着，妈妈，给妹妹做饭去，现在就去。可我去。妈妈，饭做好了。去，小公主，我们快吃饭吧。我也好饿啊。妈妈，干嘛？我午饭都没吃，给我吃一点饭吧。真是碍眼，因为有了你，我背上了恶魔妈妈的骂名。你还想吃饭？你只有干活的份儿。恶魔姐姐又被妈妈训斥了。哈哈哈哈。妹妹你，妈妈为什么这么偏心？别叫我妈妈。你们谁啊？伊尼德。是你们，赶紧还钱。借条，求求你们，再宽限我几天吧。不行，没钱还就把你们轰出去，用房子抵债。别推我，这栋房子以后就是我们的了。别拿走我的房子。妈妈，求求你们，没得商量，快滚吧。不要，我的房子。妈妈，快起来，我和妹妹保护你。撒开，这都是你带来的厄运。哼。妈妈，我害怕。不怕不怕，走，去投奔奶奶家。妈妈，你们又把我忘了。公主在落魄的时候也要过得精致，活都交给她干。捡了一整天废品，又累又饿。我回来了。你带的饭呢？我用捡废品挣的钱给你们买了块面包。就一块面包？我才不吃。为什么丢掉？公主不吃硬面包。把你挣的钱交出来。不可以。装病。妈妈，剩下的钱还得买粮食呀。统统交出来。我交。妈妈，这么多，闺女，这下可以吃香的喝辣的了。现在就去。妈妈，以后的日子可怎么过呀？我的面包。心脏好痛，我呼吸不过来了。收获满满。好耶，是新裙子穿喽。等等，家里怎么没打扫？他竟然在睡懒觉。你起来干活。妈妈，我生病了。别给我装病，赶紧起来干活。看样子他是得了重病了，不如这样做。妈妈，宝贝，你说他要是得了重病传染我们就不好了。不如直接把他扔到后山去。再见。你们要带我去哪儿啊？好痛，我的伤口。滚吧。不要。
妈妈，别丢下我，妈妈，好冷啊，伤口好痛，妈妈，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去后山采些草药，一个小女孩晕倒了，她发烧了，快抱回家。妈，妈妈，醒了，你怎么在后山？妈妈不要我了，妈妈和妹妹趁我生病昏迷，把我抬到后山丢弃了我。好可怜的孩子呀，第一次有人心疼我。孩子，你愿意让我做你的妈妈吗？妈妈，愿意愿意。每一个孩子都是一个天使，他天真幼稚，他不经世事，他努力追求完美的优雅姿势，需要你支持，别让他迷失。家里没人挣钱，高贵公主只能乞讨了，施舍点吧，善良勇敢才是真正的公主，我的幸运天使。我怎么这么倒霉呀、啊